晚上好呀，我没出去吃饭，因为我觉得我不是很饿。开个放大眼吧。哦，今天发型很丑，我这是开瘦脸了。那个，我的脸变大了。公演的时候，德艺疯了，德艺，他老是在我旁边儿，他疯了，他疯了，他疯了，我胖了5、6斤吧，反正胖了。那德艺可比西米露乖多了，德艺。我的脸好大呀，今天！我可以永远活在视频里，视频和照片里，但是我那个公演上就有点暴露原形，胖瘦的。但是我在家什么的，就是直播或者是。珍惜大脸，我对我现在脸就很大，可能过段时间瘦了就脸会小吧。今天公演我都没跳好，主要我跳不动了。妆和发型，我下次绝对不这个发型，因为我觉得我脸大，因为这个发型它又应该有遮脸毛，但是我没有遮脸毛就可以大。但是呢，我要是。单马尾就脸会变小一点，是真的视觉原因吧。这样披着就感觉脸大。谢谢草莓小熊仔的夜蝶，谢谢你的夜蝶，心里不是，他是得意。我不知道他要干嘛，这个得意，他一直在这蹭咕蹭咕，然后他还不让我抱他。谢谢小熊仔的夜蝶。谢谢你，过一阵就瘦了。我也觉得，我有预感。嗯，我上称了，我都120斤。得意饿了，他不饿，他有的是好吃的。他就是一天没看见人。但是脸大。但是现在直播是好看的，因为它可以开瘦脸，直播可以开瘦脸，就可以瘦一点。是因为怎么就今天本来想办扎，但是办扎的人太多了，然后就想换个发型嘛，就换这个发型，然后主要是我也。没法晕卷了，因为我头发太短了，我剪了短发啊，不是剪了中长发，中长发，一定是蹭坏了，不知道是我姐家蹭，可能蹭坏了吧，胖死了，跳舞都不自信，现场很好看，真的吗？我不信，我不信，我不信。后天，明天大后天，大大后天就可以半扎，半扎应该会好看一点，我觉得就会显得脸小点儿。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一扎这个发型就是双半扎，我就脸很方。我觉得就是我的，就是我本来脸就是有点方，然后我上边还是方的，就是它撅起来就有点像那个正方形。今天看着有点像小贝，不知道，像他还挺开心的，因为他年纪小。
我都跳不动了。然后我下去，我说我真的跳不动了，我没有在划水，我是真的跳不动。然后呢，他们说年龄大了。甜甜说他也有点跳不动，他说年轻的时候能跳动。晚上好，谢谢爱兔一官方。咱也不知道。躺后台了没有？我就是跳不动了，感觉应该像滑水一样吧。但是我还好，已经尽力在跳了。我跟你讲，那个棒棒棒，我每次都跳不好。我真的，我还主要是练了棒棒棒，但是呢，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可能学的时候就没跳好，我就再好好跳跳下周日的时候。因为我给你讲，就是它有一个地方，我发现大家都把头扎下去了，我也要扎下去，再把头甩起来。我们 MC 三四换了顺序，是因为就是我们要摇骰子，就是要摇那个就是单数和双数，然后我摇到了单数，然后我就是 MC 三，我以前都是 MC 四，然后。昨天小马就给我发消息，因为我摇到了单数，小马说终于跟我在一个 MC 了，然后我说你莫非是暗恋我，怎么这么期待跟我一个 MC， 他让我滚，以后每次都摇吗？可能是这样，因为这样就是可以促进大家，就是怎么说呢，就是可以让大家更加的有默契吧，就是每次都是 MC 三四就要打乱，让我们更加有难度，这 MC全世界都暗恋我，没有啊，你就平白无故他就说终于跟我在一个 MC 了，他肯定是暗恋我，他为什么要这样说，全团都在暗恋我，对，过年谁给我发红包谁给我暗恋我，真的过年有很多成员给我发红包，他们都暗恋我，但是他们给我发完红包我要回更大的红包给他们，我觉得我好玩，他可能觉得我，嗨，我怎么没想到给王总问好呢？他又给我发红包。没有意识。嗯，确实。我有他微信吗？我都忘了，好像有。我说我在 IDFT 的时候加的，我问他一些事情，然后他给我回复了好多。后来就加他了，好像以前没有。那我给什么给我发红包的粉丝呢？红包粉丝哪有粉丝给我发红包？粉丝在口袋给我发红包了，那个红包的礼物。对，谢谢机器人41号的锦鲤，谢谢你。100块红包试试，等他给我发1000，我给他发100，他肯定给我发188，我猜。等我明年吧，明年有机会。发现他给我拉黑了，没有开玩笑。发现我一说什么王总新年快乐，发现已经是红点点了，已经是一个感叹号了，已经把我拉黑了。谢谢红包，谢谢大家的红包，我都没收红包，给我妈爸发了一人5000呢，因为我去年就发5000，然后我爸说今年不表示表示，然后我说今年没有去年赚的多，我去年都工资高，然后他们就说一年不如一年的，还算了，给他们发吧，反正我还攒了一点点。真的，他们，我跟你讲，他们那个给我发了200，一人给我200，那个就是压岁钱。然后呢，我第二天发现不见了，我说谁把我的压岁钱拿走了？然后我妈说，你竟然就是我妈，她我每次给我妈我爸发回钱，然后我妈说她给我攒着，就是攒到一个折子里，就是她就说攒到一个折里，她说想把这个500块钱给我存起来。我说不行，我说必须给我。我妈以为我是土大款，都要给他。
我妈说500还要。好家伙，他们是新年群演，就是他们给我发200块钱红包，还要收回去，真是的。西米勒弟弟得意在我底下，真的，我给你讲。有点饿了，但是我这周要减肥，因为是亲吗？没有，但是我给你们讲，就是我跟我爸我妈转钱，然后我爸又把我妈的钱要过去了，因为他觉得我妈会乱花钱。我妈真听话，就给我爸，因为我们家是我爸管钱，以前是我妈。因为我妈把那个银行卡密码忘记了，然后我爸就找了个机会说让他管钱。然后每次我给我爸妈转，然后我妈都会转给我爸，还掉手机呢。对呀，然后我爸还说我妈会看直播给别人刷礼物，所以不能让他管钱。我震惊。性格都不太靠谱，有点儿，我觉得有一点儿。这个发型好怪，只是直播里好看，公演上并不是很好看。我下次就不这个发型，我下次就要单马尾了。我公演不辛苦，但是我有点，就是感觉站在台上有点跳不动，跳不动啊，跳不动。公演上还行，没有，你不觉得脸盘子大吗？脸盘子大，大家都圆了一圈。我发现了，就是很瘦的人，他的肚子都鼓出来，但是我鼓的比较多一点，因为我在家就，哎呀，干什么？德一，晚上好。我发现今天亮橙色棒子人极少，因为好像那个。好像弟没上公演，平时都是橙色的应援棒。然后今天我的粉丝亮橙色的应援棒就比较好找，我就能看得到。是的，但是也蛮快乐的，能找到拿着橙色应援棒的。我感觉就没有几个拿橙色应援棒的，感觉我就找到了一个。我要笑晕了。我跟你们讲，我现在真的是主角了。我跟你们讲，因为段雪儿她没在嘛，然后呢，我总是站她正后面，然后她没上公演的话，我就正后面，就是中间的位置，中心位置，可能在现场看的比较清晰一点，然后在屏幕前不给我镜头就看不到，我站在中间呢。谢谢大茄子的9个金吊坠儿。VC 给我安排，这里有安排这里的道理。等 C 位出去出通告的时候，没有人替他，我在后面就亮出来了，知道吗？我是隐皇族，就是大家都看不出来，但是我就是皇族。要有主角气势，我是主角。VC 隐藏 C， 我给你们讲。而且平时他的就是我也能亮出来，就虽然我在他正后面，但是我比他高，我能亮出半个头，甚至有时候穿增高垫能亮出一个头，所以我真的是伪 C， 所以公司对我好好呀，大家觉得吗？以后大家千万就是不知道推谁的时候可以推我，因为我是个伪 C。 好深的算计，对吧对吧，看来他真的喜欢我。把贼占了。我被冲，13号好像还可以尾随一下，尾随尾随。我跟你们讲，2022年天蝎座特别好。我今天看完了，我都觉得我十分的顺利，平时上公演啥的。谢谢无影的虎虎生风。怎么说天蝎座来着？我忘了，反正就是说，就是天蝎座是最快乐的一年，所以我从今天开始就快乐了。
隐藏 C。什么把暂时不用东西丢仓库吗？什么丢仓库？所以这是今年要火开始吗？肯定火不了。但是呢，快乐就好嘛，快乐就多分享。但是可能今年就会很顺利吧，就会有很多快乐吧，应该是这样的说。天蝎座今年是非常快乐的一年，所以从今天早上开始我就开始快乐了。我今天都没吃晚饭，所以可能就跳不动了。我吃了午饭，吃了十七家，吃了鳗鱼饭。有意识的成员晚上好，我是有意识的成员。为什么？不知道现在那个 VR 镜头还在不在？没注意都现在。现在的没注意，最近小后辈都对我好热情，真的有很多小后辈喜欢我，我不骗你们，是真的真的。虽然我不是很火的成员，但是有很多小后辈也喜欢我。干什么得意？嗯，哎呀，他真的很胖，得意，他是猫中肥胖症，他真的很胖，他真的很重，我都抱不动他。它是一只猪，但是我回去看完西米露，我爱上了得意，我真的觉得得意好可爱。西米露感觉他不知道感恩，我给他买那么多好吃的，他都不喜欢我，还喜欢我妈。就是我妈，就是平时在我的房间冒个头，他就追出去了，他爱上了我妈。然后你看得意现在多乖，他现在在我的腿上坐着，但是西米露绝对不会的，他只会在我脚下面脚下方睡觉。西米露哭了，本来就喜欢我妈，然后我走那天我妈说西米露都不知道想人，她在那睡得可香了，比每天都香。因为平时我会抱她，然后我就是坐飞机回上海的那一天她格外的开心。只有口袋能看吗？不，整在口袋看吗？我不知道啊，她不是要买那个 VR 什么的。喜欢成熟女人，喜欢我妈，我妈一点不成熟，妈很幼稚。谢谢草莓小熊仔，小熊仔的权杖，谢谢你。怎么刚成年就刷鸡腿？谢谢小熊仔，真有钱，我十八岁都没这么多有钱。西米露这个女人终于要走了，是的，她很讨厌我，我感觉到。没成年呢，带充呢，天哪，我更伤心了，还没有成年就有这么多鸡腿。我十七八岁还在干嘛呢？我都忘了，你肯定没钱，反正未成年也无法阻挡。嘘。哎，我刚刚脸突然变大了，然后它特效一上来就。压岁钱，小贝也好多压岁钱，但是我没有，我以前也不多，感觉以前就一个人给一二百的这样，然后就也都不到，反正每次小贝年纪小。压岁钱比较多，是真的，我发现了。我看小贝拿了一后塔子他的压岁钱，但他每次化妆还要就是交钱，就是找姐姐化妆，还挺费钱的。公演的时候，因为他自己不会化，哎，我也是瞎化。平时其实我也不是真正的会化妆。噔噔噔，但是我已经努力了，我现在都贴假睫毛了，所以我是一个努力的人。但是有点不好看，贴的。今天化妆师，当然了，今天跟免费化，他们都是化妆师，他们来这里只管做发型，他们应该不帮化妆，所以我们平时都是自己化。嗯嗯嗯我跟你讲，开这个瘦脸，它一会儿就是能够感应我的脸，一会儿又感应不了，它就一会儿忽大忽小，气死我了。
可以让成员都没空，我平时化完妆然后再换完就是服装就可兵可卯，就是7点差不多要该上公演，就是这样的，所以平时都没空帮别人化，但是没有人找我帮他化，因为我化妆很烂。瘦脸开到最大是啥样？你不是看过吗？你上次不是看过吗？上次还截图了，开最大就是这么大，这就是最尖的，就是可能喜欢那种锥子脸的人喜欢这么大吧，这就是最大，感觉我脸都变扁了。然后这是没开，但是我觉得没开更好看，比大了都好看。这是没开，然后我刚刚开到了30人。哎，我真的觉得没开还挺顺眼的。然后再开一下瘦脸，30。嗯，就这样，这样就别开了，别开，因为我觉得我的脸变大了，再小点吧，那开到10%，这样没开比较自然，我就喜欢小脸。回上海适应吗？我回家不适应，回家很干，我的脸起痘。但是我在上海就不起痘啊，所以我适合在上海发展，不适合回老家，哈哈。今天修图，今天有人拍照吗？今天不是没有人拍照吗？今天不是没有那个拍照位吗？哪有人拍照？哎。不考虑实际因素，最想参加冬奥会哪个项目？我最想滑雪，因为我喜欢滑雪，然后我还喜欢那个滑冰，因为我觉得很漂亮，穿的那个服装裙子。1.7米，而且我现在很胖。我跟你讲，云姐说我瘦了，我笑死。今天她化妆时候，云姐说我瘦了，然后我说真的吗？我胖了5-6斤，然后我说胖了很多斤，然后云姐说胖了很多斤吗？感觉我瘦了，我说我现在都120斤了，然后我就呲个牙说我现在120斤了。云姐说你说这么大声，你很自豪吗？因为她坐我旁边的旁边化妆，她突然说我瘦了。我不会滑，我会滑旱冰，不会溜冰，不会在冰面上滑冰。但滑雪我喜欢，我超级喜欢，而且我给你讲，我都不用请教练，我自学就能学会。就是因为他在教其他人，然后我就在旁边看了，我就会了。今天拉链拉上了，能拉上。阿姨也没骂我，阿姨真的很爱我。东北的快乐，我不是东北的，我是河北的。而且我不是发抖音吗？放假发抖音，然后他不是同城嘛，就有很多什么平泉、承德，各种河北都刷到了，然后大家都觉得哇，怎么会有一个偶像呢？大家都觉得很新奇，然后大家就说原来李慧是平泉的，大家都以为我是东北的。好久没有见到雪。直线冲，但我不会单板，我只会双板，因为双板好刹闸，就是它就是一，就是脚一对它就停了。但是单板我觉得好可怕，容易摔倒，就摔得很凶，因为它一直滑，然后两只脚也不能分开，就很容易摔倒。没学过，主要是只会双板。他们去吃海底捞了，好像，但我不想去吃海底捞。我觉得我吃太多次了，我都没有那么想吃了。哎，对，头一次不想吃东西了。单板要酷一点，确实单板要酷，但是太难了，感觉。我也不是专业的，我也没有咨询过是单板难还是双板难。但是以后有机会还是要去滑雪的，因为我很喜欢。搞不好脸上，啊，好可怕呀。双板真的简单，它就是两个头一对上，就是也不是一对上吧，它就是上窄下宽它就停了，就很简单。但是哎，但也不会经常滑了，这边又没雪啥的，也没有雪。
德一又在打呼噜，打呼噜。嗯，只滑过一次，还在北京滑的，北京的一个滑雪场，这些梅花。我昨天去逛街了，啥都没买，我买了，我真的啥都没买，我震惊了。昨天去跟赵天阳去逛逛了一下，只怕空气突然安静。哦，但是昨天我逛街。有的人在出通告，有的人没来吧。谢谢梅花。不卡是没有在说话，卡了吗？不卡吧。我真的不骗你们，我给你们讲，我昨天在逛逛那个类似于商场，然后我相中了一个帽子，我试了一下，我没有买，然后最后放回去了，然后赵天阳买了一个帽子，就还挺贵的，然后后来结账的时候，他说他可以送给我，我真的不，我不骗你们，是真的，因为他看我像网红。真的真的，我不骗你们，他真的觉得我是网红，好像还挺贵的。嗯，不是赵天阳送给我，他哪能有那么有钱，我是陪他一起买帽子，我相中一个帽子，然后他都已经付完款了，然后那个售货员说他可以送给我，送了没，他要送呀。但是我没收，我下次再去吧，要不然不是，售货员是个女的，理解错了，她真的要送给我，她说她看我很像网红，如果网红带了之后她就会有更多人去买，真的。因为我试的时候她看见了我惊为天人，虽然当时我都没化妆，错过了。嗯，好像三四百那个品牌，然后他还说他们的主理人是一个00后，都已经开店了，在商场里，我震惊了。所以当时我就笑到了，赵天阳已经付钱了，他已经付了。当时我也没要。得意，得意，得意，得意在，哎呀，想抱他，他真的很好，得意，喜欢得意。西米露一般，西米露，因为我一抱他就挣脱，因为小时候很少有人抱他，他就挣脱了。西米露不哭。好暗呀，我的灯光。嗯，谢谢学徒小张的虎虎生风，为啥没有特效啊？啊，
明明送出来了，但是它没有特效。谢谢你的虎虎生风。你们看到特效了吗？我怎么看不到特效啊？啊，我真的没有，别不信，我真的没有。啊，我为什么没有？真的没有骗你们，是真的没有。但是你们看到就好了。刚刚都有，但是这个虎虎生风突然没有。口袋吞了我的特效，你信？真的，我骗你们，我是狗，真的，我发誓，三根手指，我发誓骗你们，我是狗，真的没有特效。但是大家替我看到了，鸡腿没吞就好，鸡腿肯定没吞，鸡腿上榜了。是的，是的，可能突然我这边看不到特效了。我还一直在等，我在等着个特效。谢谢小张。哎，我这个发色真好看，就是在那种逆光下就很黄。真的假的？我看了整场公演，我都没发现有绝美镜头，你们在骗我。但是很难切吗？幻境终于站起来了，幻境以前都卖不完吧。知心大姐姐，休想叫我大姐姐，我明明看起来很小，这个发型都可爱了。我今天出这个发型，大家说你不是不可爱吗？我说我也得换发型啊，不能每次都单马尾半扎呀。但是半扎更好看一些，我觉得半扎是最好看的。不是双马尾，你们怎么以前都没有这么喜欢双马尾？你们以前都想让我换发型，现在不双马尾了。塞人的歌声，三千两万里，他们都开始学其他油腻特了，他们都，我不知道他是最好的，但是我可能很少单双马尾，因为我现在觉得双马尾很违和，这样觉得的。他们开始卷了没有？他们说就是他们开始换了，肯定没有人换我这个位置，我都开始担心了。我只能有人空缺的时候去补别人，但是别人空缺的时候我也不知道，早就是一般空缺的时候大家都已经分完了。期待慧慧的出眠，我喜欢出眠，但是我觉得我跳起来肯定很抓马，不知道为什么，但是我好好练能上。我觉得我喜欢洋洋那件衣服，赵天阳那件衣服，曼陀罗有点难，上蹿下跳的，他要跳到椅子上吧，我都没看完整版。但是我们成员们都期待我跳火柴梗，我要笑死了。我说不行，还得过段时间，因为要审核呢，就是学完之后要审核。但是我可以让他们先教我，先学吧。等那个，万一有哪天用得上呢？出眠，我都会唱出眠了。因为他们老是录音啥的，然后还唱跳，然后我就已经有印象了。出眠，火柴梗学起来。嗯，好了好，但我觉得他们衣服还挺好看的，但是我要瘦下来才能穿，因为他衣服如果就是，哎呀，你干什么得意？他在挠我，还跟我玩，他有时候他的那个手爪子都钻进我的裤子里，就挠到我，不跟你玩。谢谢。01234689的68个哎，兔荧光棒，你看你这个荧光棒它就有特效。突然得意太喜欢我，他老是跟我玩，他咬我，就是他那种像逗着玩的那种咬，他不是真的在咬我，他是逗着玩，他老是把嘴张开咬我。谢谢你的荧光棒。嗯，他老是逗被窝。西米露才不动，西米露很高冷，他天天睡觉，我觉得他被睡神附体了，他天天在那睡觉，
然后把他吵醒，他就皱个眉头看我，烦人。可能在磨牙，抱起来一起直播不行，他老是挣脱抱他，而且他太重了，我抱不动动，他肚子贼大。谁怀孕了？齐明璐无中生孕，人家怎么可能怀孕呢？人家我姐姐都想要他的小猫，我姐姐说啊，他要生小猫的话可以给我们一只。我说人家早就绝育了，天天的怀孕。因为他老是往外跑。都开始哼上出眠了。你还要去下一个小偶像直播间，你爱去不去？赶快去吧你，赶快去。他就说一声真逗，真搞笑，你真搞笑。得意，他真的胖了。我都拽不就都把不过来他的那个，我都把不过来他的肚子，他估计得有12、13、14、15斤了，15斤估计他要去其他人那拜年了。你们去爱拜不拜，不要跟我报备。抱猫 get 过年吃的，而且得意自己过年他还挺肥壮的。沾我一鼻子毛，不会的，你去其他直播间我也不认识你，反正我不熟悉你，反正脸比我还大，真的不骗你们。而且他每次跳的话像小兔子，因为他腿特别短，他就这样收着跳。得意好帅，因为德一就是很帅，我怀疑他是个傻子，因为他真的很傻，就是他眼神中透露着傻，感觉他应该就是不太聪明。德一他是猫中特别不聪明的存在，西米露特别聪明，他真的很傻，我真的怀疑他是个傻子。我那天说了，我跟赵天阳说，我说德一是真傻，看起来就是那种就又傻又憨，我说他不会是个傻猫吧，他就不会脑子真不聪明吧。然后赵天阳说是，我都震惊了，我以为赵天阳会反驳我并且骂我，但是赵天阳说是，他就是真的，就是他真的不聪明。你看我，他一直在蹭我，然后我抱他，就是你们看他真不聪明，我不是我在黑他，就是他真的就是看起来就是平时更憨，他现在就已经不是那么憨了，他真的就是聪明的猫能看出来他真的不聪明。得意可以，这儿呢，真的不聪明，你们看他不聪明。得意，他还长爪。得意，得意，他跑了。而且他也不会跑很远，他一直在我这坐着，我不知道他在干什么。就是他挣脱了，像一般聪明的猫肯定都跑了，但是他不会跑，他一直在我脚底下这等着，不知道在干等待什么。得意好喜欢我，他真的很喜欢我，因为我对他，我跟你讲，我发现了这猫他也喜欢，就是对他很冷的人，就是高冷的人，我发现了，就是你越抱他越喜欢他，他可能就反而不那么喜欢你。感觉我已经感觉到网上有猫的智商测试，我就不打脸得意了，我害怕真的他真的不聪明，他真的很不聪明。得意的粉丝要出警了，就是说我黑他。
谢谢神医的99个爱兔荧光棒，看看今天有没有特效呢？99个棒子在摇晃，猫会察觉到一个屋子里谁的地位高，可能觉得我地位很高吧，因为什么呢？因为平时都是赵太阳给他铲屎，赵太阳给他倒水什么的，所以他就觉得赵太阳是他的奴隶，他觉得我是一个地位高最高的女人。我们的房间里，真的。是的，是的，因为他觉得给他铲屎的人都是奴隶。哦，今天没有这个大棒子，有的时候他就会有那个大棒子，就是99个荧光棒就会有大棒子。所以我终于破案了，终于知道他为什么喜欢我了。哦，我真的看不到夜蝶。谢谢草莓小熊仔的夜蝶，我不骗你们。是不是把特效关了吗？我不知道呗。怎么会是？为什么看不到特效？真的？是不是夜蝶被消了呀？不知道啊。刚刚虎虎生风也没看到。刚刚我都没看到，但是他的鸡腿都到了。每次礼物你都好卡，可能口袋在更新吧。没事的，我已经看到了，不一样的特效，不一样的夜蝶，它在我的想象里，我想象到两只，更好看的夜蝶了。哎，今天贴的睫毛真好看。嗯，为什么01234689送的夜蝶我就能看得到？真的，真的真的，谢谢01234689的夜蝶。他可能突然就好了，只是两个特效看不到，他第三个就好了。真的，我真没有骗大家，我发誓，要不然我会变成猪。对，谢谢你的夜蝶，我看到夜蝶了，真的卡 bug 了。对，我还以为今晚上我看不到其他特效了呢。晚上好。我才不变成得意呢，休想。因为我觉得猫好，变成小猫就是虽然它们可以吃香喝辣，而且还可以就是每天无忧无虑，但是我还是想变成人。虽然人它会有烦恼，它会有焦虑，但是我还是想变成人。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的话，我还要变成人。虽然变成人很辛苦，但是我不愿意变成小动物。因为我觉得猫它就失去自由了，但是它有自由的话，它就是变成一只小野猫，在外面就是天天风吹日晒的，也不能吃一顿饱一顿那种，就是也不能每天都吃很多。但是呢，家猫又失去了自由，就是它每天都是主人给它好吃的，主人让它睡哪儿睡哪儿，主人给它吃什么它就必须吃什么。我还是希望变成一个人，我就想吃什么吃什么，我想干什么干什么。你想变成傻猫？你只是说变成得意吧，以后傻猫就是我们之间的暗号。对对对，你每次刷礼物都是正常的，可能今天晚上有一点 bug， 哈哈哈。变成熊猫修炼3000年，熊猫是变成熊猫肯定很难。因为我以前看过一个电影，就是变成就是人他会有那个积分，然后以后就是下辈子变成了就是其他动物什么的宠物啥的，都要就是积分越高变得动物越好，就是积分最高最高最好，可能就是在就是当成人的时候，就是连一口痰都没吐过地上，然后连一个垃圾都没有扔过地上，才可以变成熊猫。那个电影叫什么我忘记了，就是最后那个人变成了一只蝉。会不会带王献了你这个未成年？不是吧，他跟那个权杖我都看到了，对，他就是夜蝶，而且那个学徒小张他送的那个虎虎生风，你们看到？莫非他也是未成年？那是动漫吗？
是个电影，真的我不骗你们，我真的在抖音上看的，在抖音上看的。而且我最近不是老是看泰剧吗？他老是给我分享泰剧，就是我干什么得意，干什么他又跳到我腿上了，哎呦呦，就是最近又刷到了一个那种好看的泰剧，但我又忘记叫什么，记不住叫什么。动漫呢？可能是我记错了，不知道。我只是想有一个冰墩儿墩儿，没事儿，没有也没事儿。也不是那么强烈的想要嘛，只是觉得它很可爱。但是网上不是可以预约吗？就只要就是上网预约就可以买到。但是不是现在也有那种黄牛嘛，也特别贵，感觉。你拥有了，有什么可炫耀的？你有就有嘛？有什么可炫耀的？给两拳。什么？你想变成蚊子？吃顿饱饭就被拍死，那你肯定是个傻蚊子。为什么聪明的蚊子它不会吃的特别饱就会飞走的？一般被拍死都是傻蚊子，所以你又想当傻猫又想当傻蚊子，你就是公司和那边有合作，想要多少有多少，有什么可以炫耀的？没有，但是确实很羡慕啦。没有没有，我只是假装给你们两拳。你傻了。对呀，你机灵的动物它都可以，就是聪明的蚊子都可以冬天飞到楼上叮人，真的真的我不骗你们，它可以飞到17层去叮别人，而不是冬天，就是那种夏天秋天嘛，就是聪明的蚊子，级别高的傻蚊子才会吸饱了跑不动呢就被拍死。聪明蚊子不合人心，你知道你成为过吗？ 笑死，就知道笑。乐呵，因为那个网络上说天蝎座2022年是快乐的一年，所以我每天都要快乐。我就要天天傻乐，至少吃饱了是的。我以前是沈巴的，我以前就是一个沈巴成员，后来就变成了冲八成员，现在就变成了上八成员，我真的是全团优呀。我是天蝎座，害怕不？但是天蝎座2022年运势真的特别好，我相信，因为去年他就说运势还行吧，其实也还行，比家里快乐多了。没有，我只是敢大声说话了，当然我还是蛮想家的，但是待久了我就不想家了，我就想出来，出来了。广州我去过巡演，但是呢，我没有待过。他以前邀请过我，但我没去，我觉得我太高了，不适合，因为那边适合娇小可爱日系吧，不能这样。但是那边镜头好好看，感觉。天蝎座真的运势好吗？你感觉很不快乐？你为什么不快乐？你看我直播，你还不快乐？我相信你现在这一刻是很快乐的，他跟我唠嗑，所以你是因为你现在很聪明，所以你就想变成傻猫吗？就是想变傻一点。成都开了的话，就成都是招人了，好像是，可能会去巡演。哇，真好，希望吧。我觉得我都 N 久没有去巡演过了，我很想去巡演，真的，因为我就觉得上次巡演还是在沈阳的时候。也太久了吧，本来不快乐，看我直播快乐，所以就注定了天蝎座是快乐。直到你本来你不快乐，但是你遇见我你就快乐，所以之后的每一天，只要你进入我的口袋房间，你就会很快乐，然后看见我直播就很快乐。快开学了，快乐即将结束啊！你们上学的时候难道不希望开学吗？我上学的时候因为放的太久，就希望开学。我喜欢就是去读书，我喜欢看我的同学们。因为就是跟同学们有在家里不同的快乐，在家里有就是亲戚朋友，就是爸爸妈妈的宠爱，然后就是有好吃的，吃不尽的好吃的。那去学校里就可以跟同学们一起玩啊，就或者是一起唠嗑啥的，就很快乐。你要报名成都了啊？你怎么要进团呢？粉丝又建议不要进团了。理会
理会那个偶像招生部模式，真的是，会不会有成员瓜了？哎，阻挡不住，阻挡不住。但是你进来也可以和我成为好朋友，也挺好的，也挺好的。进来之后记得报 ID 哦，你就可以在我的口袋房间里跟我发言了。爸要多给我一份 HR 的工资，进去慧姐罩着你，你进来只要报我的名字，大家都砸你。能和我炒 CP 吗？你怎么不早点进来？你早点进来，我们就可以参加最佳拍档了，我就不至于去单人赛道了，真是无了。你够1.7米吗？你身高多少？开玩笑的，开玩笑的。谢谢，干饭人实实的，虎虎生风。谢谢，好久不见呀！我以为你出坑了，原来真的是我想的那个实实。谢谢谢谢，我能看到虎虎生风的特效了。我一点开头像还是我画的，我就说哦，原来真的是，我以为出坑了。身高1.72米，天哪天哪，太适合我了。进来做我的锅，确实出坑了，嗨，但是现在回来了就不算是出坑，就半出坑，然后现在就是反复横跳。哎，哇，天哪，好吧，人家比我还哇，但我1.73米谎报了，我觉得也就1.72米。可，感觉我有1.75米，没有，是因为我太庞大，然后我瘦一点的话就会显得娇小了许多，因为我的头小就会很那个。越高越花哦，挺好的，支持。但是我觉得不知道成都好不好进，但是重庆很好进。谢谢射线诺金吊坠，休想1.55米，我还想做我的光，1.55米。我们俩都不能同一个镜头内出现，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那个镜头照到你的时候照不到我的脸，照到我脸的时候照不到你的脸，就是无法，我除非坐着跟你跳舞，就是我除非就是蹲下跟你一起合作舞蹈。开玩笑。这有够过分，你1.55米，我能把你踩到，真是服了。那我在跳女王殿下嘛，你说踩我，我可以当你的叫什么来着，尾 C， 是叫尾 C 吗？还是隐 C？ 尾 C， 跳舞的时候你站中间你都当不到。没有啊，弟他是就是很有台风，就是他可能站我前面，虽然我比他高，但是他表现力好，大家都注意不到。虽然我比他高半头，站他正后面就大家注意不到。如果跟我跳舞就是差不多的，就是差不多类型的，哎，怎么说呢，就是差不多水平的，可能就能注意到我了。龙卷风，今天穿的帅帅的，今天穿的很帅，但是我就是不露脸戴口罩会更帅，然后我再戴个帽子，
就会帅上加帅，但是呢就是妆容以及发型不帅，就很违和。只是我的衣服很帅，但是我现在不喜欢穿太可爱的衣服了，因为我就不是那个就是红色的那个背带裙，我都留在家里，我不穿了，因为我觉得带过来不太可能会穿。所以我就都没带过了，很多可爱的衣服都已经压箱底儿了，就没怎么带。但是我这边是那个 JK 裙啊，或者外套，或者衬衫，或者是那种就是。买了很多很多，然后他们都说就是需要的时候他们要去迪士尼，而且我还有很多格子围巾就很受欢迎，他们每个人就是要有格子围巾的时候就要用的时候都会想现在呢，我用我自己的网应该不卡了吧？刚刚用的是 WiFi。退出是重进可能就会好了。是的，就是刚刚是用的 WiFi， 它可能是我们的网速被碰到了，它就是网速不好了。得意。我的刘海又变少了，我今天上工业。真的，就是那个姐姐给我喷发胶嘛，然后她就喷了一下，我说姐姐，她喷一下都定不住我的刘海，姐姐说已经够了，她说因为我的刘海已经所剩无几了，她就是一层了，就我记得以前我还挺多刘海的，她现在好少啊，唉，秃了，真的秃了，得意没睡，得意刚一直在这儿跳来跳去的。不要刘海，对呀，我也不想要刘海了，但是我还要学去画眉毛，但是我想那种大背头，但是大背头有点脑门太大了。谢谢陌上烟雨客常在的52个爱醋荧光棒，谢谢你，得意，确实我这个身高就是为瓜而设定的，所以我以后要变成瓜。哎，你来，给你好玩的。他真傻，我说给他好玩，他真来了，真傻。菌菇也太瓜了，我抓住你！哎呀呀，抱不过来了，他太重了。突然好黑，刚刚。谢谢秋天的奶茶，给你们看得意。没有，但是我的猫就是说给你好玩的它都不会出来的，它会不屑的看着我，但是得意它就会过来。好胖的爪爪，它是一个短腿猫。我可以给你们唱歌，我跟你讲，有粉丝点歌了，但是那个粉丝不在，但是粉丝说可以唱，他不在的时候也可以唱。我去一会儿可以给你们唱歌，
会变胖了，怎么啦？变胖了又怎么样？过年谁不变胖？不变胖的人肯定没吃好吃的，肯定家里的饭菜不好吃啊。所以证明什么呢？证明我是幸福胖，幸福的胖就是家里有好吃的饭菜，我变胖了。快半个月，终于又看到得意了。我看你都不想我过年就想得意，真的是服了，得意的粉丝越来越多了，有道理。睫毛弯弯可以，我先唱这首歌吧，这个粉丝在。睫毛弯弯，我有点不会唱，但是我就是可以气氛到就行啊，气氛到了就行。睫毛弯弯，嗯，这是唱了吗？不又卡吧？好，非主流，感觉我瞬间就回到了以前听这首歌的时候。就我不太会唱，但是我可以试试。还没唱就开始鼓掌。晚上好，我哎，你到哪？郑无云原唱开了吗？我看看，来开。我没看原唱。最终我微笑越来越高，怎么办才好？人生多茫茫，像在乱叫，飘上了心扉，心情那秋千连上黄苹果，最为真美。你是谁？为什么我变成胆小鬼？好喜欢你，却说好久不见，明明才见过一次面。睫毛弯弯，眼睛眨眨，话说到嘴边，怎么会转弯？的微笑像月弯弯弯，气氛好浪漫，需要你的伴。睫毛弯弯，眼睛眨啊眨，心动的时间变得好好玩。傍晚的风沙吹散我，这一见钟情的人，我心动不跳跳，灵魂快要出窍，这感觉真好。Oh me， 对着我微笑，温度越来越高，怎么办才好？眼神多毛毛，小鹿在乱叫。心情到秋天，脸上红苹果，滋味真甜美。不一定你是谁，为什么我变成胆小鬼？好喜欢你，却说好久不见，明明才见过一次面。没有麦的声音吗？睫毛弯弯，眼睛眨啊眨，话说到嘴边，怎么会转弯？你的微笑有点温柔弯。听得好吗？需要你陪伴。睫毛弯弯，眼睛眨啊眨，心动的世界变得好好玩。来晚的风吹吹什么？吹一见钟情的人。怎么老有人进我的直播间，我都看不见歌词了。怎么老有人来听我唱歌？真的，我跟不上，就是因为有人进我直播间。睫毛弯弯，眼睛眨啊眨，话说到嘴边，怎么会转弯？你的微笑像月弯弯弯，气氛好浪漫，只因要你陪伴。睫毛弯弯，眼睛眨啊眨，心动的世界变得好好玩。来晚的风吹吹什么？吹一见钟情的人。睫毛弯。话说到嘴边，怎么会转弯？你的微笑像月弯弯弯，气氛好浪漫，需要你陪伴。睫毛弯弯，眼睛眨啊眨，现在的世界变得好好玩。来晚的风吹吹什么？吹一见钟情的人。这首歌要给我唱断气儿了，真的是。谢谢大家的爱听帮忙。还一直重复睫毛弯弯，好听好听，
有点晕啊，前后晃，我都没有注意我这个。谢谢大家喜欢，演唱完成。好的，送给闪闪发光的小葱花。谢谢兔荧光棒。晃晕车，真的吗？我都没有感觉我在晃，我就是不自主的在晃动，就是那种就是视觉的，就是那种特效感，前后晃。大家怎么你们就是也就看看我看的都不同，有人说我胖，有人说我瘦了，但是胖瘦。静温静音作为题词哦，可以。作为题词哦，那你们是听不太清吗？就是我不静音的话，太好玩了。后来的我们不会唱，但是如果你们点了我不会唱的，我可以学。但是我上次还没有学会这些，听不太清哦，听不太清哦。要不然我就戴耳机给你们唱吧，但是戴耳机会有回声，可以。那我就可以把视频静音，然后用 Pad 给你们唱，但是我 Pad 点不进我的直播间，就是我那个用粉丝版的口袋就是登不上，看不了。明天早班晚安。好的好的，打工人加油，我明天自然醒，哈哈，羡慕吗？嘿嘿，明天没什么事儿，然后后天没什么事，大后天公演，给我两拳。你们不会吧？不会都要上班吧？一边放一边看，但是如果把这个视频静音的话，就听不见伴奏了。你们是说我开原唱听不太清是吗？在创造奇迹赶作业呢，那你还有空看我直播？晚上好，还是要上班。对的对的，要注意防护哟，戴好口罩。真的听不太清吗？或者是我戴一个耳机呢？戴耳机应该可以听清吧？还可以，应该需要戴耳机才可以。新年这一刻，好的，给你唱新年这一刻。新年这一刻，免得看不到歌词。哦，我懂了，就是老是有人进来听我唱歌，然后我歌词就会看不清。就是一般熟悉的歌我都不用看歌词，但是就是有的歌不熟悉。新年这一刻呀，谢谢红包。听见我声音吗？因为我太小声。请绽放最甜美的笑容，那笑容，那笑容。阳光在你所爱的心中，在心中，在心中。
现在听不见吗？这样呢？再不听见吗？再见再见，所有的执着，感动心的你，爱平凡的我。放松一下，现在能听见吗？啊，因为我唱的太小声了，因为它太高了。有个病毒呼吸就要准备呼吸呼吸回到都那会我不会唱这句让我们为一首好听音乐这一刻是我们明天的歌为了三年前不管要我生活不安心我们会生活很多让我们用一份好的诺言，所有等候我们就完了。再见的时间，这个海报，再见再见，所有的记者，想着新的你，也还不算等我。梦变完了，梦变完了，欢笑声拥挤了。在世界每个角落戴耳机听不清吗每一年都在哪里当美人为了的年轻尽管让人想说一起年少会很多让我们祝福你新年快乐就等着为你点亮了天心的世界多么好吧开拓世界梦想的王国有耀眼的明天唱下这首歌主要是我唱不好这么高的歌或者是哪儿啊主要是我主要是我唱不上去了唱不上去了你们竟阴阳怪气我辛苦了大家听我这首歌主要是我给你们讲就是它太高了我只能用假声唱用假声唱我就发不出来声音然后它就是很小声我的世界还有你这是谁的歌莫文蔚的吗今天还在放回来了或者是我看看或者是我拿我的那个麦克风嘛我看还有没有电太小声了我唱的主要我想开原唱不开原唱我更不会唱了麦克风那我去拿我的麦克风你们等我一下在我的桌子上辛苦了大家听我唱歌来唱我听我唱歌一点都不享受哎，我一起来了就能看到我这个沙发被我坐下去了，好尴尬，好尴尬。起 happy， 我们会收获很多。我来看看还有没有电了，因为他被我唱的没电了。我们会收获很多。四八的上次唱过我忘记他叫什么歌了我的世界还有你我会唱当然会唱了因为我唱过迷一般的记性我真的会忘记我觉得我应该脑子不太好记东西了Hello， 欢迎来到我的音乐世界。欢迎来到我的音乐世界。
还想听吗？但是我这里都一堆老歌啊。一堆老歌，还有几个不太会唱了，下次电台给你们唱我不太会的吧。快乐的节日，快乐的节日是哪一首歌呀？快乐的节日，你们好爱我，我唱歌这么难听还要点歌，然后让我先搜一下，我先听一下快乐节日怎么唱的，因为我可能不会，我可能不会。想听快乐节日是谁唱的，好像能看到是谁唱的。小学生的歌曲大家都会唱，真的吗？我不确定我会不会唱。那我直接放了哟。我好好怕不会唱。四八的歌不多，因为他可能不知道我。快乐的节日是哪首歌？来，我搜一下吧，先。能够那个儿歌这首歌吗？路，风儿吹向我们。但是我有点不熟，再听一遍。这么高。来到花园里，来到草地上。我说实话真的不太熟呢。风跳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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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的叔叔阿姨们，我们一起过呀，过着快乐节日。我小时候肯定听过，但是我不太会。但儿歌我会唱很多儿歌呢。猪太阳我会，有人点吗？跳啊跳啊，亲爱的叔叔阿姨们，跟我们一起过呀，过着快乐的节日。但是我们小学好像学过这首歌，但是没经常唱，就会唱一些什么洋娃娃和小熊跳舞这种歌。小鸟一样，等身上的羽毛长得丰满，看得着高空去飞翔，飞向我们的理想。跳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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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的叔叔阿姨们，同我们一起过呀，过着这些日，过呀，过着快乐的节日。八的歌应该有的会，有的也不会。来，我唱了，但是我感觉我有点跑调，我唱这首歌。但是你们就听听吧。感觉好高啊，要现在唱吗？我现在给你们唱快乐的节日。喂，我唱了，跑调别笑我，因为我小时候学过这首歌，但是我不熟。
风儿吹向我们，我们天一样开在花园里，来到草地上，鲜艳的红领巾，美丽的衣裳，像一朵花儿开放。啊，我不太会唱，能开原唱吗？他没有原唱。到哪儿了我都不知道。那早操地上，哼，那叔叔阿姨们同我们一起过呀过着快乐的节日，过呀过着快乐的节日。嗯，风儿吹向我们，我们像春天一样来到花园里，来到草地上，鲜艳的红领巾，美丽的衣裳，像许多花儿开放。像对不起，谢谢大家。我不知道唱在哪段了，不好意思，我唱的不好，主要是关机，主要是他那个都没有歌词开在哪儿了，我跟不上。谢谢红包爱兔荧光棒，主要是他没有歌词先试，然后我看这个歌词，我不知道他的伴奏已经放到哪里了。没有一次唱的好的，充个电，没电了。坐标，坐标有吗？这里的歌。都成机械音了，是的，是的。坐标肯定会。坐标肯定会。都给我唱懵了，哎。完了，听完我的直播间，大家都听那个了，他都听。他说李会唱歌竟然是这样，但是我确实唱歌就是这样。铁树李跟我连麦了。Hello， 金发美女，你干嘛？我在直播哟。你不是说，哎，你今天跟我说什么来着？哦，今天李辉跟我说他的家人喜欢我。你就是跟我连麦就是为这事儿是吗？是因为我没有话题说了。对，就是我不是，我跟你讲，我的舅妈说给我的视频发给他，就是挑好看的，然后我就挑了一个，就是我的 B50，还有我们的深海之森。就是我们的 unit 嘛，然后给他发过去了，然后看着看着，他说这小姑娘很好看，我以为他在夸我，我说啊，我说你是不是不认识哪个是我？我说好看的那个就是我呀。然后我的舅妈说不是，是短头发这个。我一想肯定是田树里没跑了。不过我的舅妈还挺有眼光。回家给他看看。是的，是的。
所以我就没让他多看，我就把手机抢过来了，我害怕他爱上你。害怕爱上这个，不要爱上我。没有，他今天疯狂给我抛媚眼儿，真的。我怎么又跟你抛媚眼了？在电梯里，我可没有记错，在电梯里我可没有记错。因为你不给我按电梯，我说那我就一直对你抛媚眼。对，他说让我按3，我就不按3，我说就按2，然后他就说我以后疯狂对你抛媚眼。他说他以后疯狂，我觉得他就是想对我抛媚眼，只是找个借口而已，找个借口骂脸。没有，我不想对你抛媚。想不到吧？你们喜欢的小偶像田淑腻，他竟然暗恋我。你有什么错觉？啊？有什么错觉？但是暗恋侄女不值得，我跟你们讲，虽然暗恋我的人有很多，但是你虽然你长得好看，但是你要排队。因为暗恋的人里面有马老师，我比不过他。是的，你比不过他，你只是一个普通的小樱桃，你懂吗？小樱桃，普通的小樱桃，小樱桃没有办法比。那的确，是谁呀？在敲门？我在跟美女连麦呢。是谁？是谁啊？小慧，你不在直播吗？小慧。小杨呢？小杨不在，你来我这儿竟然找小杨啊？找我啊？谢谢，这蛋糕吗？嗯，谢谢你。嗯，小杨的。行，那我一会儿。生日啊？甜甜要吃吗？是，我喜欢吃蛋糕。谁生日？不是我生日，严明君生日。啊，严明君生日。买了个蛋糕，我待会儿给你切一块。甜，谢谢。好。嗯的。一会儿粉丝有人点歌吗？可以唱一首《黄鹂鸟》，蜗牛与黄鹂鸟。哎呀，我们可以合唱，我跟你们讲。哎，有人点歌吗？我们可以合唱。就是那个，我这首歌会唱儿歌，《蜗牛与黄鹂鸟》。会唱《春天在哪里》怎么样？啊，这叫《春天在哪里》，我一直以为它叫《蜗牛黄鹂鸟》。有人点歌吗？有人点吗？春天在哪里？不是，你们没有看过他的《Catch Phrase》，就是真的想唱，你会特别想唱这首歌呢。有人点了，我的粉丝点了，我们可以一起。怎么真的有人点？可以合唱。怎么一起连麦？怎么一起唱啊？演唱，加入，嗯，演唱中，我加入了吗？你加入了吗？我这又 bug 了。这你加了吗？我加了呀。等待对方加入演唱，对方加入成功，救命啊！这怎么？我卡了。哎，我的话筒。我没有话筒。先来一下我的电视点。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春天在那青翠的山林里。这里有红花呀，这里有绿草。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鹂，来，你唱，你不最擅长吗？小黄鹂，风筝在天边里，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鹂，你唱，救救我，救救我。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小朋友的眼睛，看见红梨花，看见绿荻草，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鹂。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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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鹂，就这么短，耶！那两段，他竟然就一段，看起来你很开心，我真的很开心，唱你最擅长的歌，我特别荣幸。歌是什么呢？有没有那个李慧的歌啊？没有，唱什么都很好听。没有，我可没有什么那种就是出道黑历史。哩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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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谁点了双生花？好可怕！有话不说不舒服。
不会唱，你这么慢肯定唱不了这首歌。你唱得了吗？啊，其实它上方虽然有点点发烫，但是眼角就像冰河一路慢了。耳朵和我今天又上当，两个像最装的小宝才能出来不是吗？下段你唱，哎，他有原唱还挺好的。Lucky Lucky， 我没有原唱呀，我想要原唱。哎呀，不去练唱吗？帅帅的一下不是该先把问题解决了吗？拉倒吧，反正排着绝对天啊！有高的人去顶着嘛，我就是。哪天你要天天嘛，不抱怨不挣扎，困难的时候勇敢上，这样的样子才对吗？好吧，我也没办法。想过飞行也好过大多数，你说吧，有时候我比你还真好。叫什么？先趴吧。好吧，好吧，道理我都知道了。马家小岛那么棒，要不是问了啥问题吗？哥哥姐姐还有心想，不要假装这种事情啊！人生呢，不应该鼓起勇气面对吗？我就想象你要开口说话，知道吗？那假唱吗？你在只动嘴没声。我真的有唱，是我没有戴耳机。为什么就我自己？要随便怪他们，难怪体验大哥的令人动。担心发作，可我今天又上当，两个相对装的想法才能出彩，不是吗？别去看直播间了，在逃避。那到了，这是好长。那其实是这样，矛盾暂时不大，两个人之间不不容易放下，但是我爸爸说话，别放心，爸爸不能放心吗？嘿嘿啊哈，嘿嘿嘿嘿嘿，拉起拉起，嘿嘿嘿嘿嘿嘿，三二一，啊不对，耶，他去哪了？这个甜甜，我拿刀吃。关机。他们在干嘛？还要拿刀？你们在？结果李慧一个吃完，不对，一个人唱完了，唱完声。我觉得你是在逃避，你怎么突然离开了？我没有逃避。嗨，我这也有蛋糕哎。你的有我的大吗？好欠啊我。你怎么连这个也要比？哎，怎么有人点歌？这是，哎呦，我差点。有人点歌了，是我们双人唱哎。来呀！我是女生。你是女生，我知道。快加入。慢姐，甜甜是慢姐。这首歌我可熟了，我给你们讲，点就对了。Hello， 欢迎来到。戴耳机不能。Yeah. 我不戴耳机的话，你们听得见？听不见，这是最好听。
我先当第一桌吗？我是戴个耳机。不要这样的看着我，我的脸会变得红苹果。你不要想我想着我，我不想和你做朋友。你会唱这段吗？我会吧，也不要写奇怪的诗给我。因为我们没有萍水相逢过。我是女生，漂亮的女生。我是女生，爱哭的女生。我是女生，奇怪的女生。我是女生，你不懂女生。你唱女生。这样看着我，我的脸会变成红苹果。你不要像微熊缠着我，我还不想和你做朋友。你是浅唱一下吗？就唱最后俩字儿。因为我不太会唱。你不要写奇怪的诗给我，因为我们没有萍水相逢过。我是女生，漂亮的女生。我是女生，爱哭的女生。我是女生，奇怪的女生。我是女生，你不懂女生。啊，我的，哎呀，我的头都沾到奶油了，气死我了。你不要这样的看着我，怎么还有呀？你不喜欢我，看着我，我还不想和你做朋友。你不要嫌奇怪的事给我，因为我们没有萍水相逢过。还有，他还有。怎么还有？应该最后一段了。我是女生。我是女生。是女生，你不懂女生。OK， 他说我们在划水，我们只是浅唱一下。那我们就是女生，不用唱这个来证明自己。对呀，我们就是女生，证明自己是女生。这个还有。脸会变成红苹果，我，啊，是女生，样子看着我，我的脸会变成红苹果，我是女生，你不要这样的看着我，我的脸会变成红苹果，救命！我以前怎么没有听过这首歌？他后面怎么这么长？我印象没听过，我只是以前浅听一下前面。我也是，我都没怎么听过。蛮好唱，还唱吗？还有彩虹的微笑，又一个粉点了。不过你给我，啊，什么？来吧，彩虹的微笑，点。彩虹的微笑是什么呀？没过。没看过微笑百事达吗？看过微笑百事达，没听过。哦，那你觉得这首歌啊？点点点，大家可以点歌。
是那个女主叫什么来着？我是你的。我不是甜妹，你会是甜妹。你是你是，我不是。好短了，他已经完胜了，没有。第一，我是女生短路了，一直重复是女生。完成了，耶、yeah ！开心吗？大家听到？我觉得你比较开心吧。你唱了你最喜欢的歌《小黄鹂》。是的，大家看过《哩哩哩哩哩哩哩》，我觉得我好擅长这首歌儿歌呀。那个儿歌，严淑丽激起了我的童年回忆。我无语了。关机。穷叉叉有这首歌吗？没有吧，我感觉没有。穷叉叉，田淑丽唱歌划水，她的就是唱最后俩字儿一开始。因为我是来听你唱歌，我们是同龄人吗？甜妹给我唱歌，是吧？我比田淑丽还大呢吧？你比我老一天，她老一天，哼，老一天。然后你还在那边装嫩。打死你！没有天天，你说，姐姐，你叫我姐姐，你好叫，你好叫，你要 wink， 然后就是对我旁边你家姐姐才可以。姐姐，好阴阳怪气的姐姐，妹妹，哦，一点都不符合，感觉你像我的姐姐。那你叫一声姐姐。我不叫，因为我比你大，凭什么叫你姐姐？你又说我像你姐姐？没有了，没有了。怎么说话？这么高的妹妹？好。好，我要关直播了。拜拜，给他唱跑了，拜拜。拜拜。怎么挂？我一会儿也要关了，好像播了很久的样子。不过每次给我，就是我唱完歌，我都会很懵，就是怎么说呢，我就脑大脑空白了，唱的
确实爱早点休息。嗯，但是赵天阳还没有回来，震惊。休息吧，我给你们讲，就是今天 MC 不是那个叫什么，就什么什么什么四八里面都有谁嘛，就是说成员的名字，但是每次他们说出名字的时候，大脑都要就是脑补那个成员，我不知道为什么。就假如说什么，四八里面都有谁？李慧，我的脑子里就会浮现李慧的样子，我不知道为什么，所以我就比他们慢，就想的时候就慢，不知道为什么，就我大脑已经不受控制了，他就自己就会浮现那个人的样子，我服了。对的，对的。那我播到1点吧。今天几点开的我忘了，好像是11点吧开的吧，11点12点。那我也没播多久啊，怎么感觉我播到了一个世纪的样子？我感觉我播了很久很久。但是他如果是11点多播的，那我就播了2个小时，对吧？但是我觉得今天晚上我播了一个世纪。把德意都播睡着了，我要笑晕了。可能唱歌多，可能是吧，嘻嘻哈哈的。德意睡得好香啊。直播太欢乐了，可能有人连麦吧，连麦就会很欢乐，就是连麦之后呢就会很嗨。虽然我没有吃饭，为什么打嗝？我还没有吃蛋糕呢。没有了，我去 KTV 我都不唱歌，因为我害怕我唱的难听，然后呢我就不唱，我就一般都是在那儿听别人唱，还有吃东西。然后我记得我特别喜欢 KTV 特别喜欢唱的一首歌就叫《闪着泪光的决定》，然后呢我每次点这首歌大家都说我太老了唱这首歌，我说我觉得我很好听，我很喜欢这首歌，然后他们都说好老，真的他们都不会唱，我说谁跟我一起唱，他们说不会。呛到疯了，年代感，你不觉得很好听吗？就是我会唱的一些歌都是小时候会唱的，就是小时候学会的，然后长大就一直唱。对，决定转身背对着你大声啊，不是，决定转身背对着你大步大步走下去，很好听。过了一个年代，但这首歌是什么时候出的？我感觉也没有很老吧。只是我小时候的歌吧，只是我小时候的歌。大家给米赛吧。拜拜，给米赛。听磁带，那确实挺老的了，但是我觉得没那么老。哼。哈哈哈。就给米赛的时候，大家最积极。就都出来了，刚刚聊天的时候大家都不发，谢谢小熊仔的虎娃娃。你点下吧。好的，但是明天也不用早起，真的是太好了。可以睡到自然醒。拜拜，没有人记着我就歇啊。哦，还有1分钟，好吧，1分钟吧。谢谢你的玫瑰花和虎娃娃。拜拜。
晚安晚安。